金虎，小鸭。话痨金虎到底能有多可爱？听到奶妈喊他，正在睡觉的金虎就能立刻抬头冲着奶妈微笑。虽然金虎长得5大3粗的，但其实他的胆子特别小。刚1岁的熊猫宝宝下雨天都敢自己在树上玩，但是14岁的金虎只要一下雨，就要立刻跑回家去找奶妈。你怎么啦？害怕啦？哎，小怂样，快下来吧！因为下雨天让金虎比较焦躁，他在房间里一直不停地打转，脚丫子上的泥沾得满屋子都是。而此刻的妙音和飞云都还在外场享受着天然的淋浴，只有金虎跑回来找奶妈撒娇求安慰。如果金虎会说话，那这会儿可能会说：虎虎好害怕呀，奶妈快抱抱虎虎。结果抱抱没得到，却被奶妈无情的吐槽：你叫大熊猫，我叫大熊猫，我是熊界的笑话。而且奶妈还拿金虎找不到对象说事，说这要是被其他的小女熊知道了，那就更找不到对象了。要是叫有人知道了，要是叫其他熊猫知道了，你说你啊颜面何存？你在熊猫界不用混下去了。最后因为奶爸奶妈一直说感觉没有面子的金虎还生气了，低着头不看他们。结果奶妈还一直输出：需要你补胆吧，有没有补胆的？我给你补补。这下把金虎气得哼一声起身就走了。但是如果是雷雨天气，金虎特别害怕时，奶爸奶妈也会陪着他安慰他。这么多人在陪着你呢，而且还在屋里。看金虎这芝麻粒大的胆儿，就能明白为啥当时飞云生日征用了妙音的场地。金虎一觉睡醒发现妙音变飞云了，就吓得一下午都被对着飞云装睡不敢动了，实在装不下去了，就抱起一根竹子用来防身，就连吃笋笋的时候也不安生，吃一口还会往飞云那边看一眼。而且奶妈说金虎很自恋，他总认为自己是最帅最有魅力的大熊猫，而且他也能听懂好赖话，所以当奶妈问他胖不胖时，他就沉默不语，而奶妈问他帅不帅时，他就会响亮回应：金虎你胖不胖？金虎你帅不帅？奶妈平时也很喜欢逗他玩，会把好吃的放在他的头上，让他自己动手去拿。奶妈这天先是给金虎头上放了小块胡萝卜，金虎用手拿的时候不小心弄掉了，奶妈帮他捡起来喂给了他。然后奶妈又假装在金虎的头上放一个胡萝卜，金虎就伸手去摸脑袋，没摸到的金虎以为这次又掉了，然后很认真的在地上找了起来，找了半天没找到的金虎才意识到自己是被奶妈骗了，一脸无辜的看向奶妈。大家还知道金虎哪些有意思的小故事呢？只失去左手依然可以蹦蹦跳的小熊，就是北辰的双胞胎弟弟北霞。北霞的左手并不是先天性缺陷，而是在他刚出生时，北川妈妈不小心划伤了他的左前掌和手臂。因为北霞当时太小，伤口感染就会危及到他的生命。当时为了保住他，就对他进行了截肢手术。后来他和哥哥也分别交由季丽和艾丽干妈照顾。北霞也并没有因为自己身体的缺陷而变得消极，反而在他的身上能看到阳光、勇敢和坚毅。他如今的笑容还能如此的明媚，也离不开季丽干妈和季然哥哥对他的爱。季丽对北霞的疼爱甚至超出了自己的亲生儿子。季丽带着北霞第一次出外场，一直都在亲自己的干儿子，感觉怎么都亲不够。季笑看了都直呼不可思议，这还是那个一巴掌就能把自己山沟里的妈妈吗？而且北霞也特别的坚强，她想让自己能像其他小朋友那样快乐的奔跑，于是她就每天练习适应自己左前掌的缺陷。终于有一天她也可以奔跑起来了，虽然她背影起伏，却看起来无比坚强。小北霞也想像其他小朋友爬木架玩耍，于是她就不断练习。季丽干妈怕她掉下了摔伤，本来想阻止她，但后来季丽抬起的手又放下来，把阻止变成了守护。孩子想成长，季丽选择尊重他。北霞也从不让人失望，很快她不仅学会了爬木架，她还能倒挂在上面耍帅。小北霞也是他们这一届武力值的代表，打架即便处于劣势，她也从不认输，一定是想办法再打回来，直到打赢为止。但现在她和哥哥姐姐在一起基本不打架，哥哥姐姐都特别宠她。北霞趴在地上睡觉，柯念就跑过来和弟弟贴贴，后来甚至他坐起来喊弟弟躺在他的怀里。看到这一幕真的感觉很温暖。北霞和柯念坐在一起吃饭，柯念吃完了就看向北霞，本来以为他是要抢弟弟的吃的，结果让人出乎意料的是，他只是亲了弟弟一下。既然也很宠弟弟，北霞抢他吃的，他基本都不躲。有一次既然和柯念坐在一起吃竹子，北霞过来抢柯念的竹子，但被柯念拒绝了。既然还看一眼柯念，好像在责怪柯念怎么不给他。后来北霞又去抢既然的竹子，既然打算分他一半，本来已经准备下嘴咬了，又感觉分给弟弟的太少了，又往自己这边偏了一点才咬断。其实他们只是不会说话的孩子，心里什么都懂的。猪这孩子真的太活泼了，他精力旺盛的程度就像身上装了电动小马达一样，疯起来好像不知疲倦。因为他出外场时总是不停地跑来跑去，
探索着这个对他来说充满新鲜的世界。但这可把直播追着他跑的大梁外公累坏了，气喘吁吁的想提前下播。哎呀，要下播的节奏了，我已经带不动他了。冇走啦，冇走啦，皇帝！果然带调皮的熊孩子是一件很耗费体力的事儿。但后来才知道，媚珠小小年纪就会见人下菜碟了。青姐带她的时候，那叫一个温顺乖巧，一点都不像大家印象中淘气的假小子，俨然一副大家闺秀的模样。好媚珠好乖哦，今天是一个乖小孩。乖不乖取决于谁带的，乖取决于谁带。媚珠仪老师，谁会想到5个多月的媚珠就能把双标这个词演绎得如此淋漓尽致？媚珠之所以会如此区别对待大梁，跟大梁的带娃方式也有很大关系。一方面是他真的很宠媚珠，另一方面是他会和媚珠一起疯。媚珠跑着追他，他就把毛巾盖到媚珠的头上，媚珠两眼一抹黑，气得他直接摔倒在地。这下媚珠就更生气了，于是扑腾着又摔了一下更重的。看得出此时的媚珠是想手锤大梁外公的。媚珠喜欢抱着小树苗玩，大梁就说媚珠是鲁智深。熊猫界的卢志生马上就要出现了。媚珠喜欢翻窗口越狱，大梁也经常会引诱媚珠从小窗口翻出来。妹珠過嚟，帶你出街玩，帶你出街好唔好啊？快啲過嚟。久而久之，一人一熊之間也有了默契，只要大梁拍拍小窗口，媚珠就秒懂。现在媚珠翻窗的动作也十分娴熟，3两下就能成功了。但是看媚珠现在的体型，感觉这个密室逃脱限时体验卡也快到期了。现在全网都在期待媚珠卡在小窗口下不来的那天，估计那时的媚珠小小的脑袋里会装满大大的疑惑，不明白为什么突然就过不去了。媚珠也喜欢和大梁外公玩，但小朋友难免会不知轻重，也曾把大梁外公的手咬破，但这都不影响他们在彼此心中那无法替代的位置。怎么能有人宠孩子宠成这样啊？昨天栾川出血，因为温度不够低，雪也不够大，所以落在地上的雪都化了。奶爸知道林岩和麦麦喜欢雪，为了自己的2个好大儿能玩上24年的第1场雪，奶爸坐着缆车，拎着小铁桶，拿着小铁锹，来到山顶，把雪一点一点的收集起来，手都冻得通红。虽然林岩总是想方设法把奶爸挂网上，但奶爸却实实在在放他在心上。奶爸好不容易收集满了1整桶，又生怕雪化了，拎着小铁桶一路小跑回家。结果奶爸并没有止步于此，而是又提来了2个小桶，并且都装得满满的，这才心满意足的回去了。林岩和麦麦看到雪后，和想象中的一样开心。奶爸还给雪上插满了笋笋，胖妍把盛雪的大绿碗抱在怀里，还从里面拿出1小块搓了搓耳朵，最后干脆把雪都倒在自己的身上，疯狂的蹭脑袋。麦麦玩的也很开心，虽然小小的1桶雪不需要什么成本，但这里面却装满了满满的爱。还记得胖妍在雪地里撒欢的样子，化身推雪机，顺便还解锁了各种滑梯姿势，正着滑，倒着滑，侧着滑，而且他还知道翘着小手手减少阻力。奶爸还教了麦麦在雪地里怎么玩，麦麦也是一点就会。看着爷俩的动作是不是一模一样？但这俩逆子玩嗨了也是不顾奶爸的死活。先是麦麦顶着暴雪，蜷缩在门口吃饭，像极了无家可归的流浪汉。但在这凄惨的镜头之外，是冻得瑟瑟发抖、可怜又无助的奶爸。爸爸，快点乖，回去吃水，你给你。尽管喊破了嗓子，麦麦也不理他。林岩就更厉害了，年轻小伙火力旺，寒冬腊月天洗冰水，早啃冰块，这画风着实有点凄凉。如果不是奶爸先发制雄，先一步把事情的经过发出来，恐怕林岩想挂奶爸的计谋就要得逞了。他又要去玩冰去了，我真服了。你真的要让我死网上吗，林岩？我给你放个悲催点的音乐吗？但奶爸有时候也是欠欠的，他会在直播间公然说林岩是小黑胖，还说林岩是王八绿豆眼。这对活宝父子真的太有意思了，整天相爱相杀，成为了很多人的快乐源泉。